推演严明三责课题，全程由指挥官采状况各种方式进行，并适时以临机抽方式推演，以强化全民防卫动员机制运作。彰化县112年动员战纵及防灾汇报第二次定期联席会议，12日在彰化县警察局6楼礼堂举行。会议就下半年支援军事作战之主轴任务，想定情境，以固定设施遭敌攻击、民众恐慌性抢购民生物资以及战时灾害抢救等，作为状况推演课题，由各参演单位实施兵棋推演。我们今天最主要的这个预设的是，我们有固定的地方是受到攻击的，那在这个过程中我们应该要怎么样来因应，那我们大概就做这一些推演，然后让我们的各个单位大家都能够适应了解这样的一个状况，自己的角色位置应该怎么走，怎么样守护乡亲最重要。台湾地震频繁，常有台风等天然灾害发生，这些复合性的灾害及威胁都可能对国家安全带来重大影响。我们都说要做最坏的打算，做最好的准备。那包括我们现在极端气候，以及呢目前的一个这个局势哦。那怎么样让大家平时就有这种危机意识？那也透过我们中央到地方，不管是人力或者物力的一个盘点，那以防说在必要的时候，那中央地方大家齐心一起守护我们的乡亲。王县长期望能借由定期演练，强化各单位应变能力，协助民众提升自助助人的能力，落实各项动员准备及提升灾害防救效能。公益频道许维珍彰化采访报道。